今年秋冬高视图举办了年终加码借书抽奖活动，只要借十本书就能获得一次抽奖的机会，不仅带走知识，也有机会带走丰富的奖项哦。戴资颖在高视图拍摄的影片一曝光，展现没有公开过知性的一面，让读者惊艳连连。原来这就是高视图以求后会借什么书为主题，要为年终借阅加码活动进行宣传。我们是觉得说，以戴资颖他阳光的形象，而且又有世界的知名度，那他刚好他在之前有在总馆前面有拍了一系列的照片，我们就很期待说，哇，他如果来图书馆的话会借什么书，然后借此发想就去试着接触戴资颖。那非常幸运的，他也就是欣然同意说帮我们来做这个借阅推广的部分。高视图是高雄市重要艺文场所，透过与拥有阳光健康形象的戴资颖合作来推动这次借阅加码活动，要为读者带来更活泼美好的意象，透过借书阅读温暖疗愈大家的心。只要在图书馆我们总馆跟分馆借一次借阅十本书，就可以参加一次现场抽抽乐。那抽乐出来之后呢，有可能得到的是小礼物或者是一个大奖的抽奖券。那如果说抽到的是大奖抽奖券，就还可以参加第二波的抽奖，那有机会抽到戴资颖代言的产品啊，或者是他的周边产品。高视图借阅动起来，戴资颖陪你一同阅读。年终借阅加码活动即日起到12月31日，只要到高视图总馆或各分馆，就能够借走好书，抱走好礼，可以说是一举两得。人间卫视何空茂高雄采访报道。